世界万航台拢伫咱台湾新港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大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即马在嘉义台南，搁咧对着风台受福，风台一吹，光电面板敢就破碎变海废。经济部统计4%损害，敢有够济？那么批评讲风一来，无通到公家的补助互因他。那么这一切，今日业者甲专家来甲你讲详细。那么首先紹介現場嘅來賓，頭一位太陽光電產業永續發展協會榮譽理事長蔡家進。黃主席您好，各位聽眾大家好。來，那麼第二位是中央研究院環境變遷中心博士後研究學者林木興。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晚安。那麼第三位是綠電業者，嘛是董事長陳坤宏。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四位是咱前台灣環境保護聯盟秘書長陳炳興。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四位呢，在線頂是咱台灣森林生態村協進會理事長詹學正詹老師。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首先呢，咱就互觀眾朋友先來了解，這是怎麼一回事？風台掃過西南的海岸，那麼經濟部統計有33個光電的場呢受到損害，大約損失差不多4%。那麼環境部指出，嘉義縣上嚴重，有114000片的光電板，那麼來歹去。那麼業者要依法來回收，因為有一寡是漁電共生，所以嘛在咧檢驗魚塭仔的水質，有部分因為背景質的這個鎂較懸超標，不過其他大部分攏合格。欠水池頂的光電棒，互風吹到外國去竄，但那些風台帶來17級的強風，為家己布地定着，也互家己新份光電案場受損嚴重。經濟部統計，全台有33個案場受損，佔總設置量的0.4%。光電棒會這麼嚴重扭曲，實在是風力傷強。它有一些扭曲的部分，它是隨着風向的部分來做一個扭曲。那這個案場也是在我們颱風登陸的這個附近，我們都必須要再精進我們的韌性的這個作為。水面向光電棒損壞，環境部指出，嘉義上嚴重基礎是台南，合計2800棟，這個事件廢棄物愛回收處理。不過環境部指出，受損光電棒並不是有毒的廢棄物，實際檢測水質除了部分地點。鎂背景達偏懸超標，其他重金屬、鹽等濃度攏無超標。大概有一半是零檢出，那其他的呢？除了錳之外，因為那個當地的這個錳，它的這個濃度比較高，本來就比較高之外，其他都是合於標準。不過也有入幾七期，在後幾日啦，受損光電棒也無清理，也是堆佇路邊。環境部監視依法懲罰，單罰600萬。等於是跟我一般的災民是一樣來看待，就是希望說他趕快清理，我們給他一點點時間。如果他沒有清理完成，我們會開罰，就開罰300萬嘛。對，我們沒有那麼多，大概廢清罰那是6萬嘛，吼，先6萬。只有6萬。國民黨立委陳小平看到廢棄的光電棒頂邊有積水，恐驚會造成天高地的網塘，帶來疫情。環境部回應有請業者趕緊處理大案場2個禮拜，小案場1禮拜內完成清理。公視新聞採訪報道。其實呢，咱今日也用1點鐘的時間要來講這吼，其實1點鐘講未完，吼。但是因為首先吼，還有媒體報道，這個報道裡面吼，第一，伊講吼。即恁講，即個光電棒哦，會當哦，會控這個17級的這個風台啦，哦，17級的風啦，結果吹到安尼，哦，但是後講後聯絡業者，業者甲官方也無出來講話，而且呢，如果廠商已經哦，把這個光電板甲拆落來，那麼無沉於海底變做海廢，也應該提出相片來證實聽啦，吼。第三，不管是毋是有光電板在台頂頭，政府投資的，你唔通吼
属住变公亲啊，意思是讲政府你嘛有开钱啦，吼，不管啊，但是阮后联络这个媒体记者，希望伊来到现场啦，但是伊讲伊今仔无闲，吼啊，所以呢，我啊必须要留一个空间给伊吼，日后伊若要上节目，咱就互伊讲，吼。首先，我们来先请咱在线顶的这个詹秀清詹老师，詹老师。哎，主持人好。那么，我也邀请詹老师吼，伊其实詹老师长期性来关心着环境吼，而且嘛做过国发会的这个副主委吼，嘛对国家的这个发展啊真关心。那么，我要首先请詹老师吼，就你的立场，你来观察这摆这个风台吼，你认为吼是有个性吗？还是讲这不是个性，这就是以前无经验啊，如此这般。张老师，你安怎看？这边的风台确实是咱无预料到讲会遮大啦吼，啊特别是伊的路径嘛，对这个嘉南平原遮入来吼，啊所以造成的损害就非常的大啊，这是过去无料想到的。啊，比如讲咱安尼讲好啦，比如讲阮兜厝顶阮嘛有装迄个太阳能板，但是已经10几档前就装啊，后来差10档前嘛是拄着风台，迄阵就有3、4片飞落来。但是，迄嘛是一个经验啦，吼。业者就因为安尼，所以就搁去加强迄个规个太阳能板，加迄个伊下骹的迄个架啊，迄个结构。吼啊，所以我是讲，这边确实是因为即个风台的即个力量非常的大，啊，可能原本业者咧做试验的时阵，伊嘛无去想着讲较大的风台吼，啊，所以这嘛是一个经验啦。啊，我是认为讲，咱应该为这个经验内底去看着讲，到底有一寡什么款的学习的部分，啊，另外就是讲，到底要去伫海面来做这个太阳能的这个发电厂，伊的成本吼，若是去考虑到这个安全的种，伊的成本敢真正有法度有迄个成本效益啦。嘿，我感觉这部分即马应该理论上就是因这个案。本质就是爱做实验的部分，应该业者应该从因所拄到的种种的这个状况，甲伊的迄个数据吼，应该说明出来，啊来评估讲到底要去海面上来做，这是不是会逐日去做的这个方向啦？有可能迄个成本伤悬，所以得到的其实是做袂到的安尼，这是我的看法。是詹老师第二个问题吼，要甲你请教就是讲。就你个人长期性来观察台湾的环境人甲这个环境互动，那么有的人关心的是讲鱼电共生，这真正这个鱼蛤蟆啦鱼啦，有通生存，尤其这个后脚乌面腊杯也是这个其他的这个生物这头一个。第二个，这个离化的就是海面上的，包括这个海化边啊，咱听迄地名就知新温啊，就是新生出来温啊，像这种所在，你敢有赞成？OK， 咱过去比如讲要装这个太阳能的时阵比如讲要谈温啊顶管，因就讲做余电共生，要含农量结合的叫做农电共生，但是。老实讲起来过去的这个经验内底，这个渔电共生并无遐重视渔业，即是讲伊还是先装太阳能板为主体啦。啊，到底做起来了原本的迄个渔业有法度去继续去发展无，还是甚至有更较好的条件无？其实是无重视的啦。啊，农电的部分嘛是安尼，咱真侪这个小型的发电厂，迄顶面装太阳能板，下骹讲要去做农业。其实因敢若当做啥，种一寡菇啊，还是甚至放一寡迄个盆栽其实拢真疗效啦，并无达到迄个共生的这个目的安尼。啊，所以这边譬如讲离这个沿海地区，也是讲离岸要做，我的态度是安尼啦，就是讲咱来经过实验，确认讲安尼做伊的安全性，伊对生态的影响种种无问题。啊，甲咱去使用到这个海面的部分，因为咱海域的部分特别有一寡渔民因生活中嘛是爱需要要挖掘的所在安尼，所以我是讲应该是甲看做讲，全世界真少所在开始咧用这个海面的部分，
啊，但是咱能有迄个潜力，因为咱一个海岛，咱周边拢是海，有迄个潜力。但是到底是毋是真正有迄个潜力，会当变做有迄个利益会当产生？迄真正爱有即个实验啊，有好啊去分析伊的迄个利益甲成本的关系种种，啊，才有可能。啊，另外一部分吼，咱大家嘛知影讲，咱台湾海峡吼，咱较严重无遐有增加一个风力发电嘛，海上的风力发电。啊，迄阵吼，就讲全球去研究起来，台湾海峡的这部分其实是真好的风场，就是讲这部分的风真好，稳定，也是个真强安尼，啊，所以咱去装这个风力发电。但是你看哦，风真强，你去人道顶悬风真强。那意思是海浪嘛有可能，浪嘛会较大，啊，所以这个物件吼，就条件上来讲就有点仔冲突。但是我是感觉讲，你无去做完整的实验进行，拢要安怎讲，无法度去评断啦，讲到底对一个是对，对是对。啊，所以我是认为讲，这个海面上要去做太阳能发电，啊，真正就爱好啊去做迄个实验，啊，将迄个数据摕出来，啊，去做成本分析。所以我感觉讲，即安尼较达到即个原本的即个目的安尼。啊，尤其即边即风台遮大吼，我相信业者因可能嘛无料想着讲，哇，会遮大到即个程度安尼。是老师吼，啊，我要先倒来病来吼，啊，你来听其他四位吼，包括业者甲其他关心即个议题的专家吼，啊，小等再回到你的线顶吼，刷来要请教着咱理事长吼。他拄仔你会当听出来，詹老师是对着讲啊，咱这以早就真罕的在全世界吼，是海面上的较少，吼所以无做过较正确的这个实验，吼无这个数据，然后来支持讲好，咱来做这，吼但是我咧想吼，抬头的生意吼，嘛有人做，就是有利润才会做。东吹西，我先卖问其他东吹西吼。你本身你有暗调无？有，吼，我嘛伫屏东做这。啊，你是做梨花的，还是这花来的？梨花你敢旭东一间在试验尔，其梨花台湾无人做啦。也无人做，敢若迄间个尔。对。啊，苦主敢若伊啦俩。对。啊，但就你的看法，你认为这梨花是会做这，还袂做这？这梨花会做哩，就是爱看实验的结果啦，吼。那这嘛咪台湾咧做尔啦，吼。即嘛澳洲来荷兰啦、比利时啦，吼，比利时、挪威都有咧做。啊，欧盟嘛有一个奖励机制的基金，有几个基金咧赞助伊咧做梨花的啦。因为因只是风机采遮济嘛，大家要了解一点啦。你若风机采伫边仔，有太阳能会来采哦，伊的储能成本会较俗，伊存电的成本会较俗，电池会再做较少，这是大家要了解。就是风甲太阳能是集中搭配，因为唔是集中的问题。有当风咧袂吹，啊太阳能发电，啊有当太阳能无发电，风会吹。所以你相对哈佛有做一个实验，你那两个搭配的储能系统会再减差不多40%到50%。所以呢，逻辑就是讲，我两边拢做，啊来输点内面，所以因要做，因为风机差足济。但即马德国一寡欧洲国家嘛发觉讲，哦风的可测性较低。有风一阵来一阵无，伊毋是像太阳的预测性足悬，但是太阳的缺点就是讲，拢当时发电，但是优点就是讲，我明仔载天气，迄中央气象局应该预测会出来，所以我会使准备安怎储能，所以这电力调度较简单。但风的麻烦就是讲，有当一阵来一阵无，因着头壳足疼，所以因即马就想要讲，伊北海差足一风机，伊嘛想讲，太阳能土地较少，那做伫海洋，所以伊嘛咧实验啦。所以物件咱咧实验，实验一定有成功有失败。这我其实大家要面对吼，因为咱台积电咧做这半导体嘛是4业几摆，对啊，咱去看迄张电影你就知嘛，坎坎坷坷。台湾电子业嘛坎坎坷坷，足侪嘛倒去的。所以讲我感觉这实验成功失败，吼，这唔好放伫心里啦吼，因为这是一个实验，只要。即马今仔日会来请各位来到现场，是因为。在网络顶头带来攻击，这有毒啦，会污染啦，废料啦，甲恁补助较济啦，连带虽然是梨花的受损，但是在花内
是陆上的，放伫田的，还是水温啊的，嘛连带会变做叫带晒。对啦。啊，这问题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台风是120年来第一个登陆嘉义，我就嘉义人吼，我高中毕业的啦吼，所以讲我细汉的时吼拢唔惊台风，因为我无感觉这台风到经过中央山脉吹过，应该拢差不多要翘起啊啦吼。啊，就是说咱台风古早拢西南往东北吹，无就是东往西吹，足少北上的吼，就要台南转弯。去年的山托尔甲今年吼，对台风拢是对南往北吹。去年是登陆高雄，今年是登陆嘉义。这就咱来面对现实的讲，你气候变迁、极端气候，你就是二氧化碳排放伤多，你造成极端气候，海水温度变高，伊规个走势呢改变了。你像日本最近台风嘛拢吹去日本，这伫咱细汉时阵是毋捌拄到的。所以咱来是去感觉来讲，太阳能板甲风力是咧救全世界的气候。你若二氧化碳排放少，你极端气候降温，你海水温度袂升高，你台风就袂安尼吹。所以其实太阳能业者是受害者，唔是阮是受益者。你想看全世界受害农损，其实拢比台湾的迄个太阳能板较济啦。哦，大家农损的损害啊，把厝顶飞去，这其实为什么大家拢是针对太阳能？这是咱大家去想，这是毋是一个猎巫行动？哦，有一个能源意识形态在作祟。哦，咱来去想一点之后，伊是针对问题，还是在针对意识形态？你若是针对问题，你业者这个吹歹去有保险嘛？伊个债主是银行，只要保险，银行要赔业主损失有限。唯一一点就是咱讲的这个创新，就是续东有补助金，伊家己冇出3亿啊，也咪无出钱啊。第二点，这内面嘛做者老师，哦，你去看伊的报告，当中伊看报告嘛4、5个老师底下咧监督，嘛咧观测数据，有时候数据的收成比你这个还好。这嘛是一个破坏测试啊，知影讲伊的极限叠对。哦，咱反观来看的时，其实即个损失其实无大。我佫回头讲者，即个物仔若有创啥是好代志，你若踮咧海底是歹代志。全世界迄个塑胶废弃物，干那塑胶一年都要冲入海里面1100万公吨，迄拢会溶解成这个塑胶微粒，迄对人体的伤害就大。这个米啊 HDP 是较无动的吼，无像保特瓶相对。你讲这个米啊叫啥物 ？HDP 高密度聚乙烯啦吼，这是属于比较较无动的吼。啊，伊冲沙案咱甲回收倒来，其实就1、2天的代志嘛。啊，其实是好代志。你若踮咧海底就歹代志。啊，伊这个米啊会浮起来，所以冲沙案是足正常的。所以咱该想啊，咱当年冲入海底保特瓶1100万公吨。这是对人体的伤害足大，所以为什么大家拢讲针对太阳能？无去想到拢对山顶吹起来漂流木啦、保特瓶，好像什么代志拢讲太阳能有代志，这心态嘛是一个足大的问题。哦，咱先停在这吼，我请木兄来讲看，因为你是气候变迁的研究中心吼。这摆算做去台南嘉义安尼东湾西角的气候再来吹吼。而且你过去也伫吹呐吼，也做过。他大詹老师都有讲真济光电帮的这个业者，其实注重的是光电帮下的这个农业啊，其实是疗效。这是事实吗？这敢是事实？你认为？首先我回应就是，曾老师这个问题啦，其实伊讲的就是。农业啊，甲咱即个新的能源共生的问题啦。啊，这其实咱台湾的政府其实咱其实有农业的试验所。其实头仔曾老师嘛，其实伊嘛有讲，就是咱其实爱去做实验，就哪像咱即届，就是因为风台吼啊，咱淡海面上也是讲咱离岸的这供电，咱就是淡一个实验的。阶段吼，实验的阶段啊，实验阶段其实其实嘛不止咱台湾做这个物件嘛，其实头拄蔡董事长其实嘛讲嘛，其实后面有20几个国家，也是讲因嘛有这做投资，所以其实你也看即届风台吼，其实是安尼，我是感觉这是台湾的机会，你看嘛是因为即届的机会，咱才知影，咱即马来做这个实验，其实是有风险的，所以其实投资啊。曾老师其实嘛有讲到一个重点，我感觉足重要，就是咱若做实验，咱就爱去看风险偌济，而且咱这光电帮不止设置尔，不止哦，其实你也会使加上保险，
这是一个产业呢，一个产业。哦，其实即马咱台湾其实嘛有咧用迄种绿色的金融、绿色金融。哦，所以我感觉其实这是咱一个台湾的机会。我讲一个例，互大家听好啊啦。其实像地动、风台，是毋是咱台湾其实是足平常的代志。啊，你也看有个国家伊来咱来台湾，咱也有一撮地动，因就足惊的哦。啊，我要讲的是啥？咱其实有为以前到即马，咱有遮济风台，咱有遮济地动，咱也真正去面对这个问题。不止，这毋是风险尔，这嘛是机会，这嘛是机会。所以我讲，像农业要安怎甲咱遮新的能源来共生，这就是爱好好研究的，吼。啊，第二，我讲我回应科当处长啦，伊头仔讲就是 HDPE， 吼，我以前化工的 HDPE 其实是一种较环保的塑胶。你也甲迄氯乙烯吼，这代数做足侪 PVC 的氯乙烯，迄毋则是毒。迄是安怎咧讲？你也来放落焚化炉内底 ，PVC 是有带药性的，HDPE 你也烧，甲无带药性。所以我讲，咱爱看，咱即马这风险，你也讲这帮也是太阳光电帮，啊真正破去，伊是毋是会弄出来？像头先环境部这彭署长彭署长有讲嘛，伊讲即马有测出来是免较济尔，而且又讲一个重点哦，原来可能钡净值就足悬的啊，就是迄个所在原本无定。咱免的这个含量就压悬啦，所以爱看。所以我的意思是讲，咱也真正即马拄因为风台，咱的供电面板歹去，吼，咱真正咱会使来做实验啊，把这数据资料拢公开嘛。我感觉这是对咱台湾咱科技这进步，其实足简单的代志。我先开讲到遮啦。是，董事长吼，你家己嘛业者，吼。啊，你嘛做帮吗？做供电帮吗？还是做其他的事业？我嘛是做投资电厂的生意。啊，做投资电，但是对恁来讲，你风台在吹的时阵，有料想讲，会吹到安尼吗？迄阵是。其实阮伫个2015年迄当阵吼，阮10月当前开始做厝顶的面板做投资。啊，2015年迄年吼，苏迪勒台风。吼，经过咧漏水溪，其实迄年吼，阮的损失是真严重吼，就是讲阮大地的迄个低调甲低调厝顶的面板吼，找了，吼。但是经过迄届的经验以后，吼，你有即届的经验，你就知影讲安怎去强化即寡结构，互伊的这对抗这风力的迄个强度来增加。吼，所以讲隔当过一个应该是叫梅吉台风过来，阮的迄个厝顶的面板吼，个克服即个问题。但是即届就真无共款吼，即届伊是对台湾海峡起来，吼。那阮伫迄个嘉义甲伫个台南有一间家调吼，伊有七栋，其中2栋吼，伊毋是面板去互吹去哦，伊是规栋去互风扫倒，规栋吼有2栋迄家调吼，去互风安尼规个吹倒来。啊，阮去看吼。过去的风台吼，你讲对迄个富国神山的来，迄是靠北风，吼，所以你北边吼要注意。但即届伊迄风势是无共款，是东西向的迄个风势，所以阮的家调，阮看到迄基隆迄个家调吼，迄是对东边西边安尼倒去。但是我认为吼，阮的迄个太阳能光电放伫个家调甲低调顶头，就即届。迄个在地地主知影即件代志以后吼，伊个来甲阮拜托讲，看我都大家合作，甲伊个家调，搁来复原转去，吼啊，阮甲倒出淡薄啊，伊出淡薄啊，吼啊，帮我来扛起哩，吼啊，伊即马无法度饲个过程当中，阮的发电继续嘛是有回馈真够互伊，所以我认为讲，面板放伫个即个家调低调的厝顶吼，其实面对即个风台的问题，会使。佫有较好的补贴的方法，
掺迄个地主甲这气柱吼，会使有一个算讲是对抗极端气候一个好的共生共赢啦。嘿，对。啊，但是若是亲像，譬如讲我镜头这相片，这个铺台啊，即摆就是看这个铺台安尼吼，敢若破布咧吼。是。啊，一块嘛，不是破布，规大块吼，铺伫海面上吼。这就是头拄两位所讲的这个 HDPE， 就是这啦。啊，若是在恁的经验，还是讲你这对恁来讲，这是无法度来更加强化吗？其实吼，差不多伫个五六当前吼，日本嘛有一届真大的风台，伊的舞台嘛是有一两场吼并过去。但是我说明是讲，咱即马全台湾的电厂吼，太阳能的电厂有超过6万几厂啦吼。啊，即马经济部的资料是讲有破坏才会30几场，所以用你看总量来看吼，其实我认为是可控范围内底吼。啊，大部分我讲的这6万几场的电厂内底，应该是99%拢是业者民间家己投资的，吼，所以无人想要看到讲你的这电厂哦，风台来去就烧了，因为这种是损失啦。所以经过这届经验，我认为吼，这寡比如讲这志宏池顶头的这寡浮力型的太阳能厂。因一定去检讨讲，我未来要安怎去强化伊的。卖过了钱。对啊，系啊，这是一个经验嘛，包含海上的嘛是共款啊。无人会讲，像主持人拄仔讲的嘛，讲抬头的生意有人要做，但了钱的无人要去做。所以这种是足伫台湾是非常宝贵的经验，嘿，没错。所以爱正面看待。但是我若看到一些网络顶头的鬼片哦，就是讲啊，恁若是政府来补助啦。吼，啊，拢是用开咱纳税人的钱啦，啊，就好好啊，发电厂吼，风台来拢吹袂倒，恁就卖啦吼。平兄，你住来这20几档30年来，你都是咧负债吼。你讲一下你家己的心态甲心情，你安怎看待讲好？啊，既然即摆有拄到代志，吼，啊，大家拢真正面，啊，环保有通啊解决无？强度有当加强无？日后这个电价甚至阮昨仔嘛讲一场，讲啊，恁这绿电拢足贵的，台电的亏损拢是甲恁买的啦。哦，这小等才讲，你先讲法。好，我想第一，我要甲大家去强调讲，第一，再生能源是全世界的趋势，咱台湾无法度避免。不管是全世界的气候变迁会议 COP28 嘛好，还是讲全世界的国际能源总署嘛好。因刻出来目标拢是，比如讲2030年可能爱全世界的再生能源来到45%。啊，我搁举一个，比如讲咱这届总统的选举，咱3个总统候选人拢讲出来的再生能源的目标，拢差不多30%。所以其实咱的总统的候选人嘛知影讲再生能源是一个未来的一个趋势。啊，其实甲全世界的方向嘛差不多。啊，毋过为虾米咱主持人讲的？啊，就足奇怪，啊，拄着太阳能就是一寡足奇怪的迄个谣言，我感觉这是爱来去思考啦吼。我感觉第一点，咱可能爱有一个概念，就是再生能源是咱台湾一定爱去，尤其咱海岛国家吼，咱的高科技的产业需要再生能源，啊，无你国际无爱买你的产品，所以咱爱去拍拼。啊，但是咱会确实是会拄着一寡问题，比如讲咱拄着讲甲生态的迄个栖息地会有一寡干扰的问题，对不对？咱头先老师讲的迄农电共生的问题，我感觉农电共生的问题是制度上是会当去处理的。吼，比如讲，阮2013年迄阵就看到日本咧杀农山渔村再生能源法，吼，安尼思考就是讲利用再生能源甲咱农村的发展合作伙。啊，你咱一寡做种田人的，当有部分是再生能源赚的钱，还有一部分是因种田的钱，安尼。啊，所以安尼农村较会发展啊。所以迄阵环保联盟去控15年迄阵嘛，甲一寡原住民部落想要来做这件代志吼。啊，毋过咱会当看，其实是较无彩，就是咱到即摆无即个规模的即个较好的案例去产生，然后包含像咱即届咱若伫。咱会当看到一寡，我七股，阮阿嬷伫七股遐。哦，你七股啦？阮一半啦吼。啊，我有若较感慨就是讲，其实咱太阳能，咱再生能源算发展了袂歹。咱头拄仔讲虽然有淡薄仔损害，但是咱换一个角度来想，较4%歹去呢，4%啊，咱的风机拢无代志呢。
啊，全世界恁若讲咱可能全世界拿即个16级、16级、17级的风力吹，你看倒一个国家的即个再生能源的设备会当才有动头。吼，换一个角度来想啦，其实咱台湾伫即几档的发展内底是有咧进步，啊，毋过伫要安怎甲咱农村的发展的当强重发展的即个部分是较无采，比如讲像7股太阳能做足多啊，啊，毋过咱无甲社区的做伙发展啊，阿公阿嬷厝顶嘛是遮尔旧啊。吼，咱若是咱过去10档有。你认为是安怎的原因无法度？是无法度说服阿公阿嬷因厝遐来创供电帮，还是讲生理人感觉这部利润我歹甲斗？这有足多原因，嘿，这原因足多。啊，主要是一方面是阿公阿嬷因较无即个想法啦，因会感觉因爱面对足多问题，比如讲我的建筑可能是较老的建筑啊，我去申请啊，种麻烦。嘿，因可能较无去安尼想，啊，可能一方面是咱的迄个咱过去10档咱拢是集中咱的力量去做大场的啦。啊，免咱甲社区去做伙发展，包含像咱头曾老师讲的，免甲农业甲渔业会当1+1大于2，毋是1+1小于2安尼。啊，这部分咱是咱未来爱去做努力的。我安尼一旁听落来，我的感觉是安尼吼。我要来邀请詹老师在线顶啊，给他解说者，因为詹老师是做迄个社区总体营造的啦，哦，我的感觉是安怎社会舆论有一部分的声音讲无支持，讲啊，拢是恁即款地方的头人啊，政治人物咧吵啦，吼，无入去到每一个家户的生活当中，吼，甲社区有充分的结合，但是这讲起来是敢若 tautology。讲因为无即个才无即个，啊，因为无即个才敢若鸡生两生鸡啦。我要先请詹老师吼，就社区总体营造还是国家发展的即个立场，你来看讲是安怎到目前为止，业者也好，去到社区做充分结合的案例真少。但是我是感觉讲，较关键的因素吼，是因为即个。要装太阳能这个代志吼，无透明啊，不够透明啊。吼，你讲，比如讲，可能是业者甲某一个地主，伊就去处理啊。但是因无去处理，就讲，比如讲有诶，迄土地吼，伊伫迄个农村诶迄部落内底，其实是伫一个较重要诶所在啊。对景观嘛有影响诶一个所在。啊，因为伊无透明，所以变讲大家爱等到因咧施工啊。甲讲啊，到底是要创啥？哦，原来是要装太阳能，啊，装起来规大片拢是太阳能。这个时阵当然，地方上就会反对安尼。啊，所以我是认为讲，咱爱用，比如讲，有社区营造的基础，啊，这个社区的人会当结合起来，要关心因的公共事务。啊，这个时阵，比如讲要去装太阳能，这个代志就是一个其中一项代志。啊，应该爱要求业者吼，就爱伫这个计划的初期。就在伫社区内底办说明会，啊，即个办说明会的时阵吼，嘛卖互我是敢若一寡头人咧主导的啦。吼，譬如讲，伊会当含即个公民团体做伙来委托公民团体做伙来办，毋是讲去就直接去找讲啊，敢若村里长安尼尔。我是感觉讲应该是一个地方上对即个代志关心，可能还佫有其他的即个团体。啊，做伙，即讲爱有一个说明会，互大家知影讲是要做啥。啊，大家所担心的物件是啥物货？即个时阵业者吼，应该去会当想一寡办法来甲避免安尼。即个时阵我感觉迄个过程较会当较顺利。啊，另外一个吼，透过即个说明的种种吼，其实一般的民众就较有机会去了解到太阳能的种种的一寡问题。啊，莫讲有一寡迄个以讹传讹的即个错误的一寡讲法，哦，所以我是真希望讲，若要推展入去农村的社区的时阵吼，其实就爱有办即个说明会，啊，大家伫这过程中拢有即个学习的机会安尼。老师，除了即个说明会啦，吼，啊来找即个其他的公民团体吼，协即个咱拢疗伤会到，还是另外一部分是。咱国家的法律，吼，农业部门的法律，吼，乃至到讲咱国家委员会、国发会，
有敢有相当的这法令甲条例会当鼓励讲有一个诱因讲哦，咱这个部落内面吼，大家来创这吼，有通安怎拄安怎啊，好康的足济。啊，伊咧办的时阵吼，你就无一定爱有头人的力量，就不如的这个制度性的力量较济。这是我空思妄想的啦。老师，你感觉？是，唔对啦，就是讲，这个变来讲，就是讲对这个农村的社区来讲吼，其实实际上有太阳能要去实现哦，这嘛是一个新的挑战啦。过去嘛无拄到嘛，对吧？啊，特别是讲这个太阳能伊算起来，比如讲话面积真大，啊，对景观的角度来讲，其实就有影响。所以我想讲，只是变做一个重要的代志，爱去处理。另外一个就是讲法令的部分其实就是因为这款的代志是寡新的代志，所以过去的法令就无想到遐周全，那譬如我安讲咱即马伫过去的水保局，即马叫做农水署啦农村与水利发展署安尼。这个时阵因内底这个水保局内底有一个新的部门叫做农村发展的这科但是我感觉讲因就爱针对着讲农村要发展因咱即摆农村会拄着啥物款的问题？比如讲拄着讲这太阳能会走入来，这个太阳能要走入来，到底为农村发展的角度来讲，爱保持一个啥款的态度？要安怎来甲引导，还是来限制？我感觉这部分其实这个农水署应该爱有一个新的看法，需要去定法令的时阵，就去定法令安尼。我感觉这部分是拢是算做新的条件，大家拢过去无迄个经验，即马拄着就应该讲爱理清讲对一个部门来面对，要用啥款的方式来较透明，和民众做说明甲沟通安尼。我感觉讲爱为这个角度来看。是张老师我煞要请教业者因为我知影因腹肚内面苦水足济啦即我足济朋友咯，做这个太阳能帮的啦，做风力发电的啦敢若个要申请一支条要申请啥？转因转到27、8个，除了地主以外，送去农业部门、农业部门送去环保部门，环保部门佫送转来，有诶无诶理事长，我有讲毋对无？这主持人讲得真好，阮即摆是苦水吞巴来，阮就咧做一个好诶代志全世界的气候变迁太阳能有做，风电有做较紧诶。我想海水的温度升温就袂较紧啦所以这个问题是咱来去解决。但是头一个曾老师甲迄个陈秘书长讲嘛对啦咱业者要做进前环保来顾好，社会沟通来做好。所以农业署最近就希望讲，我毋是干4工前办公听会，你要查初测进前，你嘛去办公听会。像阮即马一个农林案，一个足大汉的老毕人茶厂，大家拢知。阮即马还袂杀着，阮已经办10场的公听会逐村办。佫请因去假日去看阮的案场，看啥物叫太阳能案场，我嘛有一个水面型的嘛爱做甲真巴结的。对，其实头一个迄个陈秘书长讲得真好啦山川渔村发展再生能源法律在日本是做甲真成功。咱要地方有感，讲我来遮创造就业，大家拢毋知了解讲，咱是解决农村的老农的问题，甲就业问题。你也知，阮迄区内部规个平均去年10年前的人口降8%。闽南9村的闽南区拢总10年，去年10年去年算起来10年是降13%。迄人口流失是比恁想较济，所以迄大遐都无啥少的机会。理事长这阵老办的有听恁讲话讲会通吗？所以讲我才会伫遐做一个休闲农场嘛，就毋是敢做光电尔嘛。我阁有做农产的加工中心嘛，做几套的啦，系几套的啦，因为因较欣赏。生产伊无啥问题，技术嘛 OK 嘛，但是伊的加工就无品牌，无加工，拢起来反正趁2-3手去嘛。你都但我老自产自销的话就价值。佫因遐观光袂歹嘛，后壁就是大武山，咱我想伫山骹迄个高雄结合高雄的山区的观光地带，嘛做一个休闲饭店，还大家讲有去遐发展观光，带动大概300个就业人口。头一个曾老师甲陈秘书长甲林教授讲的。林博士讲，我感觉真认同。咱做大型业者，尤其大型，咱来做社会沟通。我最近去德国看一个 EcoVoltaic， 就是大概他们已经很少讲 Agrivoltaic 伊头一个曾老师讲的，农电共生，我本身伫大林糖厂有一个试验场，
其实是有成功的啦，但是有价值做无价值做，我打一个问号啦吼，伊下骹袂趁钱，下骹袂趁钱啊。啊，1+1是小于2啦，我坦白讲就是安尼啦。啊，规气免做甲遮复杂，因为我有去问德国，今年5月，我有去参加慕尼黑探光电展，当年我会去。日本我嘛会去，我甲伊讲前年超有5、6打，去年变2打，今年无半打，两边拢共啦，拢无人讲阿贵无提，拢讲伊可无提。就是安那去结合生态，安那去结合社区。去结合环境，所以理事长，你的意思是讲，这农下、这帮下的这农业其实是，我甲你讲，现在无迄必要，因为伊无需要用着遮大的农地。因为你假设你今仔人口有增加，农业产值需要增加，你伫下骹做，大家拢抢农地，即嘛毋是嘛？台湾农地四界拢有啊，干那要做事的人就少，意思是你都欠农民，就欠农地嘛。你毋是欠农地嘛？你欠农民啦，农民都无人要做嘛。平均农民63岁啊，你是毋要做？我头前我讲的扶老比250%到400%啦，就代表说分子就是刚出生到14岁啦，分母就65岁以上4倍啦，啊，就是人口往下跌嘛。所以讲你来做的是当安那吸引就业。其实阮台湾在做再生能源有一点，我感觉全世界做得真好，咱无做到。伊拢会去看再生能源锻造多少就业。我举一个例子，你伫太阳能发展之前，离岸风电发展之前，你有感觉恁的亲戚朋友伫遐咧做能源行业无？都敢除了你伫台电啊，核电厂咧足少的。是安那讲，即马太阳能甲风电占台湾的这个能源产值无甲超8%，即马超8%啦，吼，两个加起来8%，你遮济人伫遐做太阳能，因为是内需产业嘛。我讲你做核电也好，你做煤厂也好，天然气啊，规抓拢去啊，外国人捧去啊，设备拢伊的，原料嘛伊的，你赚啥？你无通赚。你会知阮太阳能电价贵，毋是贵伫个阮的产品，大家拢毋对去。你的时间拖贵10%，你的租金悬贵20%，你的这个开发费嘛，只要占10%、15%。内面才有4成到5成是在地人赚去，在地人赚去。你若拖久，就是银行甲你趁去，嘿。啊，你若真做是地主，就是农民甲你趁去，啊，开发商嘛是在地，所以这种回馈社会，所以他也讲创造遮侪产值。啊，你讲起来，你对，所以就讲咱的电价贵，吼，像阮公司，我这2个月算起来，我根本无卖啊台电，我都卖啊日月光为主的半导体啊，98%，顶个阮是98%，哦，阮130，阮日月光抢35亿度电20年。我拢袂晓半导体，就是头一这个陈秘书长讲的，吼，阮就是支持台湾的半导体伫台湾发展，所以咱来证明看这个问题。太阳能是内需产业，咱伫遮做的电回馈就是我读总体经济的吼，我其实是做银行出身的，我银行总经理嘛做过5、6档了吼。其实总体经济的内需行业，咱若进口煤、进口迄个无染发展污染，造成你的寿命减短、气候变迁以外。你的钱起来外国人趁了，但是太阳能的其实嘛是一个观点吼。对，大部分拢是咱家己趁。我先和董事长来讲，你敢有赞同这个想法，还是讲其实你哪个发觉其他的这个角度的？我感觉这届风台，咱讲危机就是转机啦吼。我会记得2009年的时阵吼，迄当阵巴巴莫拉克来，吼啊，屏东的迄寡那边迄寡的进任务的产吼，拢去哦因了。迄当阵吼用迄东吹时，当阵馆长就希望讲，既然这产袂用的，大家来进电，吼啊，你看迄名气可用，就讲当阵产无效啊嘛，大家把土地交出来，所以你看屏东当阵迄扬水重电吼，真成功，无人抗议。啊，我认为即届吼，阮咱看吼，比如评分拄我讲的，像七股、顶山那一带吼，大部分的厝顶拢去哦风吹，厝遐拢吹去啊吼。咱也透过即届机会吼，含即寡在地时代来讲咱业者吼来甲伊收即寡厝顶，啊台电呢，伊来改变伊即寡收电的方式，退线的方式，嘿，伊的方式讲，咱优先吼自发自用，啊，互一寡企业，比如讲台积电啊吼联电来认养这个社区，啊自发自用，伊这产生出来，咱讲这绿电凭证吼。嘛会使卖转去予台积电甲联电，吼，啊，咱伫咧厝顶发的电，咱卖讲全部拢卖转去予台电，还是讲自发，就咱留20%、30%吼，来做这区域的微电网，
还是讲后一届佫拄着一寡风台，台电的电佫无电的时阵吼，咱使，比如讲咱这太阳能的电，会使先放伫个这别地里内底，吼啊，还是讲这电网无电的时阵，咱使送出来，掏出来用。嘿，所以即届你也是讲你伫个台南嘉义的沿海即寡砖头，吼，这厝遐拢去有掀起的所在，你讲你要做即件代志。无人来反对，不管你是国民党还是民进党，无人来反对，因为在地个无钱通啊收即寡厝顶嘛。啊，你讲业者还是讲经过台电的设计，吼，咱优先自发自用，加出来 T-REC 没有台积电，台积电伊伫个伊 annual report 内底，佫会使讲哦，我有做着这，我做 GSR， 我的 ESG 吼 SDGs 我拢做会到，这是一个多赢的。这个危机就是转机，是个双赢、三赢的一个机会啦。所以我是伫个遮讲，希望讲大家会使来，向的地方政府、中央政府来表达讲，有法度找一两个砖头来做这件代志无？我希望王馆长吼，甲黄市长吼，今仔暗时我来敲电话，叫伊来看咱的节目吼。林老师，是，若是这个方式，佫有其他，因为我也是真看到这个。网络顶头吼，对着即个供电也好、风电也好、热电也好吼，因为你就是反对核能的啦，你反对核能的就是唔对啦吼。敢有一种治标佮治本的方式吼？一句话甲讲啊，咱就应该安尼做，还是讲无？这是敢若迄个杀石头，要杀石砖头，杀起来佫落落来，杀起来佫落落来安尼。其实。头拄大家拢有讲到一点，就是讲，我举例好啊，咱核能其实咱能源是为外国进口来，你这太阳光电棒是天公伯互咱的温数，我的意思是讲，咱其实为一较第二我要讲的是讲，咱这光电的科技其实毋是讲足悬的科技嘛，咱半导体迄科技，我之前其实来这边我嘛讲过，半导体的科技其实比这加进步的问题，咱其实咱欠的是强生的科技的评估强生，就是咱马纳甲农业来做强生，这本身这是一个产业啊，像阮大学内底就会使做这嘛，这我第一要讲的，第二就是像在座我正平倒平拢是业者嘛，这就是有一撮 S 口，这就是新的产业嘛，这第二。第三，我其实要呼应担当头先又讲哦，伊讲业者其实拢无希望风台来啊。你也像我头先讲的，你也讲到金融环境保险业者无想要你这个事件发生呢？伊啊发生伊是爱赔钱的。我要讲的啥？我要讲的其实你为源头的科技的评估，还是讲咱真正的工程制作，还是讲到后壁的保险，青色的保险的是永续的保险，这拢是咱新的产业的。所以我讲，这其实咱爱整体来思考啦。其实像头拄啊，冰兄嘛有讲到嘛，其实即马譬如日本嘛足注重即种地方的创新。你安那？利用这个机会，就是讲风台气候变迁、极端气候带来的风险，咱是安那来转化。我是感觉咱台湾其实足无简单的，因为咱其实有拄到这面吼，咱有风台，有地动，咱拢活过来呢。我意思马趁这个机会，咱要重生嘿。主要吼，咱用了。将近1点钟的时间，要来澄清一寡事实，吼。那么，我也希望讲冰兄吼，就你的这个经验来看吼，过去所改变的不管是条件也好、法令也好、环境甲心态，你有感觉台湾的这个人民的这个心态有通改变吗？你过去的经验讲，你爱做讲拢无效。犁头吼，摕伫头前，才缀你行，是倒一种？我感觉即摆我的观察有两极化的趋势，因为咱像咱头早讲的，就是讲，其实咱台湾有真侪再生能源的从业人口啊。其实以前吼，伫网络顶管你辩护咱的能源政策拢孤军奋战，
啊，即卖吼，当时啊，拢扣王军为教，你知我迄种啦吼。啊，咱即卖来你讲一个离性谣言的部分的时阵吼，就感觉有火力资源的感觉。吼，因为咱以前无经验，啊，比如讲咱就讲迄个风光互补，吼，会当互咱的能源一寡稳定，即种足基本的物件，咱以前是较无了解，所以常常就讲啊，啥物云来都无太阳能啊，都无去啊，足侪谣言的吼。所以即卖会两极化，就是讲较知影能源的趋势的真侪，啊，毋过相信谣言的嘛足侪，啊，相信谣言的足食力，因为阮去做一寡社区的工课，拢真的足吃亏。因为比如讲，阮去帮原住民部落用太阳能板，啊，互因风台有电通可用，结果社区就有人去相信讲太阳能板有毒，叫则歹势讲歹听话，斗好的向拆开啊。因为大家社区要和谐嘛，所以若有人意见伊就，结果明明好好啊，佮防灾佮互你省电钱的一个设备，结果因为谣言的关系叫拆开，所以这是足伤的啦。这其实对咱台湾真正好的社区发展是足伤的一件代志。吼啊，应该是安尼讲，上尾就是要安怎来解决，就是最大化利用危机嘛是转机啦吼，就是利用这甲咱的规个家己佮台南的社区做一个共生的发展模式。啊，咱足侪专家、足侪业者做伙，啊，民间团体做伙来拍拼，看咱若是大家庄脚、大家阿公阿嬷，还是讲咱一寡想要得去做种田返乡的少年人，有法度因为安尼，啊，毋免甲足大规模的光电的暗场，小小的我庄脚我定买，无你以前有你读册啊，即摆无你读册啊，那我都装一个月一2万块嘛，加减袂歹啊，吼，所以即个发展模式乃当。成功，吼啊，开始伫咱利用咱这个风台啊，足侪所在拢损害啊，开始做一个扭转。我感觉大家若开始因为再生能源有一寡实质的生计上的帮助的时阵，咱社会就会愈来愈侪人去支持咱再生能源的政策啦。我是安尼想。是，张老师，上后尾还佫有2-3分钟，张老师，哦，上后尾吼，我要请张老师来甲咱小说明一下，你对这个国家国发会的这个经验吼。乃至到讲总体营造内面，光电、太阳能、绿电这项代志，是应该要扮演什么角色呢？我的意思是讲，是爱当作爱用利益来个说服，还是讲是一种价值来个说服呢？这两件无冲突啦，你当然要有利益。啊，佮会当点现着特殊的这个价值，啊，这个代志就靠法度推荐啊。啊，我真赞成咱头前迄个陈处长讲的哈，陈处长讲的意思讲，要趁这边的这个机会哈，譬如讲真侪这个农村部落内底伊的处长拢叫兴起啊，即马想要新增新的处长，啊，这个时阵政府要安怎来因得因？这做新的处境的同时呢，佮从太阳能加入安尼，因为过去业者无啥要做这个部落内底建筑物的这个太阳能啊，处境的太阳能是安那，因为因为是行拢小小啊，但是迄个沟通成本真悬呐，所以这边呢，比如讲拄则张处长讲，找一个社区，迄个社区可能原本有社区营造的真好的基础，有一寡迄个干部会当去沟通。当找大家做伙来开会，安尼，我是感觉讲这部分真重要。但是迄个时间可能慢慢就过去啊，就是安那，因为处境兴起了，人就无法度大，所以我就一直咧主张讲，安尼赶紧爱将这边风台这个损害哦，敢若像过去迄个水灾地震共款，就是讲爱安置啦，安置这个处境去用兴起的这个灾民吼，譬如讲就近会当安置。提供啥？比如讲提供货柜屋也好，还是迄个临时的这个组合屋，真紧当起起来，互因有一个较舒适的所在当大。这个时阵吼，因的处境较有可能大家做伙来讨论安怎来改善哦，有一个较好的做法。伫农村部落内底，我是感觉讲爱从这个爱趁这个机会，就是讲联合大家啦，联合大家做伙做这个。太阳能的光电的合作，迄个光电厂的合作社啦，就是讲意思讲，这个发电这个铺这房唔是每一户家己安尼做尔，是整体做伙来做。因为咱分嘛，你讲你这户装几颗，迄户装几颗，所以到时阵要分配迄个利益的时阵嘛是真好算。所以我是真赞成，大多当时就讲，
是毋是会让甲某一个已经做社会运作做了真好，啊，这边受伤真大。比如讲我所知影的，就是伫东山台南东山吼，在吉贝耍遐，吉贝耍伊迄其实是平埔族的聚落，这边嘛受伤真严重。啊，迄个因过去做即个社区营造嘛做了真好，所以是毋是还佫有机会当甲因沟通讲，是毋是会当找一个即个村落，啊，可能有几十户要修理厝顶。好，啊，这个是信心某一个台积电讲好，我来出席，我来出钱安置大家，啊，大家社会来思考迄个厝顶安怎做，啊，一步来甲做出来安尼。我感觉这样呢，真正做出来，才是真正是从这个危机变做转机啦。是张老师感谢吼，啊，因为时间因素，上尾理事长，最后一个问题，咱这边才15吉瓦，啊，但是2050啊做到60至80吉瓦，这是目标还是理想？我感觉目标本来就是要定较悬，啊，理想就要看现实有法度实现。只要大家共心，大家认同太阳能对国家后摆台积电后摆日月光这个半导体。